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打饭哥。今天和朋友们分享一下，在我们这里的今天突然来临一场暴风雨，然后下来了冰雹，也下了将近2个小时了。现在累，打伞也打不进。看看路上的车，现在都关在这里，关在这个凉亭里面。这是今年最大的一次。前2天下的没有这么大，下的时间没有这么长，这次下的时间长，因为快到夏天了。它这个地方一到夏天的时候雨水还是挺多的。今天突然间下雨，哇！哇，还冰雹！打伞，电闪雷鸣，很弱。我靠！打伞又打雷啊！哇，路上汽车越来越多了，哈哈。没事了。这回越来越大了啊！